我亲爱的女朋友，其实你不知道，我远比你想象中的更需要你，因为我真的很在意你。你所有的一举一动都会左右我的情绪。我喜欢每天睁开眼就能看到你的一大堆消息。我喜欢你发现有趣的事情和我分享的样子。我喜欢你把大事小事都告诉我，这会让我感觉到我也有被需要。无论我们相隔多远，都能让我感受到内心的炽热。路的尽头还有多远，我们都不知道，但无论怎样，我都会一直陪你走下去。抖音。